银鸡棒，绝了绝了！噜噜噜噜噜，骆驼嘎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噜噜。那相信大家都知道，我的厨艺就是有一定的水准，然后也做了非常多料理给大家看。可是你知道，我就不会这样满足，所以我今天要用老师教我的，然后再来展现新的厨艺给大家看。那我今天呢，要用印尼来的银多面做两道创意料理。第一道呢是广岛烧日式料理，第二道是炸热狗美式料理。你看，让我的频道是不是整个就国际化起来了？好，那我们废话不多说，马上开始做吧。好，那我们第一道呢，就先来做银多面广岛烧。那我们等一下要接着做炒面的动作，所以呢，我们一定要有调味料。银多面呢，他们有四包调味料，那这个是新香甜酱油以及调味油，然后再来是这个辣椒粉，还有调味粉。这个呢是调咸度的，以及调辣度，这你们就可以自己依个人的就是口味去做选择。像我就是个人比较怕吃辣，所以我这个应该就是只能加一咪咪。那这两包呢，也可以依个人口味去做多寡的取舍。那这个呢是新香甜酱油，这个是真钻系列的精华，所以大家一定要加。那我自己个人本身呢是有点重口味，所以我应该会全加。广岛烧都是使用的是猪肉，可是因为我们的银多面呢，它是来自于印尼，那相信大家都知道印尼他们有宗教信仰，就是回教占蛮大多数的，所以为了要符合他们的饮食习惯，那我们现在采用的是牛肉哦。那我们做完第一道之后呢，我们要再来做第二道银多脆面热狗。耶、yeah, ，那我们的料理都做完了，哇，我真的是非常辛苦，相信我的汗真的是像水一样在瀑布流下。真是辛苦厨师了。好，那我们这里桌上呢就有银多面广岛烧五份，以及十根的银多脆面热狗。接下来我们就要用 ASMR 来挑逗大家的耳朵。
煮得太熟，有点蛋汁跑出来，然后跟他们的面融为一体，然后吃起来就非常的香。那我们吃完了，刚刚呢，我们就是用广岛烧以及热狗，然后来制作这两道创意料理，而且饱足感其实非常的够。那我一定要跟大家介绍一下，我今天是用哪两种？这两种都是真传系列。那这一种呢是蒜香极品炒面，以及这个印尼极品炒面。那我刚刚用的这个蒜香，它是用在热狗上面，这就是油炸味跟它的蒜香加在一起，那个裹在外面的面呢，它就其实非常酥脆，而且咬下去跟外面卖的完全都不是同一个 level。所以我觉得大家可以在家里试试看。然后以及这广岛烧呢，如果你们想要把它当正餐吃了，也会非常的有饱足感。那只有银多面呢，他们有四种调味料，所以呢，大家如果喜欢吃辣，就一定要狠狠的把它放进去，这样子才够提味。那我自己本身不爱吃辣，所以就只能加其他的哦。那我自己是超喜欢他们的新香甜酱油，加进去就有点甜甜的，然后又不会说太甜，跟美乃滋那种甜又不太一样。那相信大家呢都知道这个银多面这个牌子的面，那它 CP 值不但非常的高之外呢，它的价格也非常的亲民，所以其实我觉得大家如果想吃什么创意料理啊，或者是想要饱足感非常够的话呢，我觉得就可以买银多面哦。那这一次的好物就推荐给大家，大家也可以在家里面动手做，也别忘记帮我按赞、按铃铛还有追踪我IG跟粉专，如果可以的话也帮我分享出去。
再结婚。